嘛，人家的那个拉家村的车，在那儿车从那儿的烧焊焊爆了，你看嘛，楼上的那些窗子儿全部都震破了，震长还是有点大哟，罐儿那些都变形。七二的罐儿车爆炸了，一看楼上的玻璃全部都炸了，幺儿进来了。楼上那些玻璃都砸烂了，一栋房子的。